让我们先来想一个问题：如果你有50万预算的话，你会购买什么 SUV 呢？其实这个价位可以选择的有很多，比如宝马 X3、奔驰 GLK、7系奥迪 Q5、凯迪拉克 SRX， 还有沃尔沃的 XA60。但是如果要让你用同样的价钱购买一款比他们都要小上一个级别的 SUV， 你还会干吗？先别着急回答，让我们看看下面这辆车，全新的奥迪 Q3。很敦实的一个小家伙，不是吗？虽然身材小巧，但我觉得在他身上找不到什么可爱的感觉，俨然一个小大人。家族的大嘴式进气格栅，还有犀利的头灯，营造出了一种气场。整个车身侧面线条短小精悍，而后备箱及尾灯的造型与 Q7、Q5 相比，简直是一个模子里刻出的。可以说，它的外观有着很好的辨识度，让人一看就知道是奥迪 Q 系列家族的。更何况，这种亮丽的橙色让它变得更加漂亮。而这辆运动版 Q3 的内饰真的是名副其实，全黑的内饰非常简洁，搭配上翻皮的运动座椅以及手感良好的方向盘。哦，对了，还有这个银色金属面板上的 Quattro 标志。你能不为它的运动气息所动吗？管它价格是多少，先开起来再说。由于这辆 Q3 是从和途观相同的 PQ35 平台研发而来的，所以它就使用了横置发动机，也就没有了那套著名的托森中央差速器，取而代之的是一套多片离合器。所以严格来说，还叫 Quattro 可能有些名不副实。但是，叫就叫吧，谁让这是奥迪注册商标呢？我觉得最好再在这里给它甩上一个壁虎。动力方面嘛，依然是我们熟悉的那台叫做 EA3.8的 2.0T 涡轮增压发动机，高功率版，最大功率155千瓦，最大扭矩300牛米。传动方面是一台 S-Tronic 湿式双离合7档变速箱，这台变速箱可以承受500牛米的最大扭矩。它的驾驶模式分为4种，分别是经济、舒适、自动，还有动态。不过我觉得对于我来说，对于这辆车来说，前面3种模式基本上都是多余的，所以直接动态，然后手动模式。哦耶，耶！其实它不光看上去非常的敦实，而且这个车整车也非常的扎实。你能想象到吗？这辆小车它的车长不到4.4米，但是它的整备质量竟然快接近了1.7吨。我觉得他们不是在造车，他们是在炼钢。所以无论是急弯还是缓弯，它就像是一整块小钢坨一样在快速的前进，没有什么变形，没有扭曲，更没有让人讨厌的吱吱声。这辆车可以说从最前端一直到最后端全都紧紧地连接在一起，牵一发而动全局。电动助力转向在动态模式下也变得非常的紧绷，可以让你体会每一个不同的弯道，当然是用胳膊来体会。悬架也在从容的一丝不苟地支撑着车身。虽然这套多片离合器的4驱系统不能叫做 Quattro， 严格来说，但是我觉得对付这种山路还算是相当从容的。即使是以比较快的速度过一些比较急的弯道，比如这个，我觉得也没有什么明显的推头现象，所以这就可以让你更加聚精会神的控制方向，可以更加快速的驶离弯道。我真的没有想到，这个看上去有些呆呆的敦实的小家伙，竟然还真的挺给力。
无论是手动模式还是运动模式，这台双离合变速箱的表现可以说非常的顺畅，行云流水。哦，这就让发动机时刻保持在一个亢奋的状态，因为它从1800转开始就能输出300牛米的最大扭矩，所以出弯之后它的加速，哦，还有那么一点酣畅淋漓的感觉啊！再加把劲儿，来呀，小家伙，再加把劲儿，哦。如此看来，它车尾标的那个40 TFSI 确实没有什么水分。什么？你不知道那个40代表什么意思啊？哦，不会吧？那好吧，我就再给大家讲解一下。所谓的40是指它的最大加速度值可以达到重力加速度 G 值的40%。重力加速度 G 值我们都知道是9.8mmHg/秒，乘以40%等于3.92mmHg/秒。那么加速到100公里相当于每秒钟27.78米，27.78除以3.92等于7.08秒。也就是说，它的加速度级别是在7秒钟这个级别。与我们实际测试的相差无几。除了 Q3 之外呢，奥迪还有很多其他的车型采用这种命名方式，比如30 TFSI， 还有35、40、45、50等等。所以你以后看到奥迪后面的这个数字，千万不要以为这是它的发动机排量。当然了，从加速能力上来说，还是数字越大越好了，明白了吧？如果你的车上坐满了人，或者说你不想这么激烈的驾驶，那么你可以调整到舒适模式，你会立刻感觉到它的方向盘轻了很多，悬挂也从刚才柔韧十足的紧绷变成了有那么一点的忽忽悠悠，油门响应也可以说迟缓了好几个数量级，而在经济模式下，它甚至可以开出9升左右的100公里油耗。当然，如果你才懒得搭理什么经济啊、舒适啊这些让人头疼的模式，那么你只管选成自动好了，一切交给电脑，它不会让你失望的。作为一款紧凑级运动型 SUV， 可以说它很好地完成了自己的使命。但是，当你以日常方式驾驶它的时候，它的身上还是有几处不足，如果能改进一下，那就更好了。首先就是这里，我觉得它的油门踏板设计的有些太靠右了，你的腿是这样歪着去踩的，而且这个中控台总会硌到你的小腿，不太舒服。还有呢，它的油门踏板和刹车踏板之间的距离，我觉得有些太近了，高度落差也比较大，这样在堵车频繁交替踩的时候不太方便。它的这个车窗控制按钮设计的也有些太靠后了，再加上门在后面有一个弧的造型，所以当你操控的时候，你会发现你的胳膊肘与门板总是互相顶着。还有它的这个空调控制按钮放置在了中控台的最下面，变速杆的正前方，所以在你操纵的时候，你的视线可以说已经完全离开了前面的路面，是不是不太安全呢？最后就是它的这个7档双离合变速箱了，是它在真正发挥实力的时候确实非常的迅速，没有什么可说的。但是我觉得在低速档换挡的时候，它的顿挫感还是比较明显的，对舒适性有一定影响。而且我也觉得它没有真正发挥出7个档位的实力，因为现在时速是100公里的时候，它的转速是1800转多一点。而我之前试驾的某款1.8升 CVT 家用轿车，在时速110公里的时候，转速只是将1800转，看出来了吗？所以如果这方面能有提高的话，那么它的经济性还会有所提升。至于它的空间嘛，你们觉得我坐在这里看上去压抑吗？我觉得还算可以。考虑到它的车长4.4米，它的轴距2.6米，还有它所带给你那种难忘的驾驶乐趣，我觉得它的空间真的还算不错了。这就是奥迪 Q3， 它的周身能够散发出一个小小的气场，它并不是 Q5 的缩小版。无论从机械布局还是内饰来看，这都是一辆全新的车。
好了，最后再让我们回到视频开头的那个问题，将近50万的价格，你会购买它吗？是贵了些哈，但是你却能够体验到原装的进口品质以及相当了得的驾驶体验。当然，如果你心里迈不过价格这道坎儿的话，那么你就等待它国产吧。根据惯例，它肯定会有一些减配，这是肯定的。不过却能换来更加亲民的价格，也许那个时候你就不会再拒绝它了。而在经济模式下，它甚至可以开出一个无棚来。所谓的40是指它的最大加速度值可以达到重力加速度 G 值的40%，重力加速度 G 值是9.8米每安方秒，9.8乘以40%等于3.92，加速到100公里。哗，再来一遍。